Storm, earth, and fire, heed my call.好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最新期027蒸汽测评，我是027啊，入坑就找027。今天聊一根杆子啊，最近比较火的一个杆子，来自雷暴的 THC 啊 ，THC， 叫牛头杆，牛头杆啊 ，OK。这个杆子呢有4个版本，一个红铜，一个黄铜，然后另外2个呢是一个那个包漆的一个处理啊。我手上拿的这个是黄铜的素面杆啊，我比较喜欢素面啊，是吧？好，废话不多说啊，我们直接打开看一下这杆子到底怎么样。这个盒子我以为是个塑料盒，其实不是塑料盒啊，它是一个金属盒，有点分量。然后里面呢一根杆子，然后还送了一个小吊牌，这个地方很漂亮，是吧？好。杆子拿出来 ，OK， 牛头人 ，OK， 很漂亮。好，注意杆身呢有一个豁口，让你去下虎口的时候贴着很舒服啊，很贴合的一个虎口。因为本人就是一个焊手嘛，如果是一个纯素面的一个杆子的话，可能会有点打滑。就比如说你点一点，就撸到下面来了啊。它这一种呢，做了一个豁口。很贴心的一个设计，是吧？这种豁口，我记得以前有一个叫斯巴达，好像有一个叫斯巴达的杆子，上面也是做了一个这种豁口，是吧？但是它的豁口偏下啊，这个放在中间呢就刚刚好，是吧？一个竖杆，然后这里有一个编号，好，重点我们先看一下它的510接口，有这种防流死的啊，打了一个花口啊，正面有它 logo 啊。THC， 好，注意，里面似乎看到了有一个510的触点啊。那么这是一个有触点的杆子吗？啊，我们大家看一下啊。其实呢，这个呢触点呢是它的电池转换口的一个正极触点，就是这里，它有一个套筒。OK， 这个地方触点。好，注意这根杆子不仅可以使用18650电池，也可以使用20700和21700电池。好。这个呢就带来了一个重点啊，就是现在的杆子啊，普遍意义上的机械杆，主流的杆子都是18650电池。那么很多网友就跟我说了，027我拿个18650电池杆出去玩，身上起码还得背2颗电池，因为18650一开始点火是很猛，但你玩着抽着过了一段时间就有一种那种阳痿的感觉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就是很阳痿的感觉，就是点火不得劲儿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得换电池，是吧？那么如果我的杆子把电池容量做大一点，做成20700或者21700的话，那么电池续航这个问题就可以得到解决。那有人问了017，那与其这样，你怎么不做一个26650电池的机械杆呢？注意，26650电池的机械杆有没有？有，很早就出了，以前就出了，你们可以去搜一下。但是因为26650电池它本来就很粗，如果你想在这个基础上做一个机械杆的话，那么你的机械杆又得更粗。那么介于18650和26650之间，20700和21700这个机械杆才是最好的选择。它是一个折中的办法，一个最稳妥的办法。OK， 因为
我现在去摸了它的感觉啊，和以前的18650电池接感其实差不多，只厚了那么一点点，只厚了那么一点点。OK， 但是厚了那么一点点带来的好处是你的电池的续航的能力增加。OK， 这是一个点啊，这是一个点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它的电池正极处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镀银的处理。那么这个套筒呢，如果你用18650电池呢，你也可以把这个套筒看成一个绝缘内壁，对吧 ？OK， 好，我们来摸一下啊，我们来搓一下啊，内壁做的很工整啊，没有任何的毛糙，是吧？好 ，OK， 注意了，底部这个地方是给了你4个小开口的啊泄压。这样做的好处呢是不会让你在杆身去打孔啊，杆身去打孔，所以这个杆子的它的杆身其实是没有孔的，它把排压孔做到后面啊，保证了杆身的一体性和美观性，是吧？好 ，OK， 杆身套筒，重点呢其实是这个点火按键啊。有人说，你看，其实这个到底是什么？是强磁是弹簧？拆开看一下不就知道了，是吧？好 ，OK。把它打开，好，看，啊，里面是一个弹簧 ，OK， 啊，一点，第二啊，所谓的360度按键爆珠啊，在这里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边，这个地方呢是一个触点，点火开关的一个触点，它做成了一个凹形，就是可以很好的把这个爆珠给包住。也就是说，在点火的时候，爆珠上升，然后全方位的贴合在这个凹槽里面，实现了一个点火通电。OK， 好，首先说到一个关键词，防电弧。什么是电弧？电弧呢，就是在你断开的一瞬间，会产生一种，像那个，还记得我们以前玩那个在科学实验室那种展览馆里面，右手去碰那个大的磁球，这个地方是有电弧的，就是这个东西。电弧本身是导电的啊，是通电的。那么也就是换一句话说啊，我们把这个爆珠先拿出来，打一个比方啊，比如说我们现在在顶这个杆子让它通电，那么你的球会和你的这一端的触点接触到，那么这个时候啊就是通电了。如果我们不想抽了，我们把手松开弹簧回弹的时候，在那一瞬间大概是这个距离，对不对？我们以为这个时候是断电了、断开了、关闭了、不点火的状态，其实大家要注意，这个时候很多电子杆在这2个触点之间是会形成电弧的。那么也就是说，有电弧存在，也就是在通电，也就是我们说的，我们觉得是断电了，其实它还在通电。这就是为什么有时候杆子我松手了，但是它那个发热丝还在加热，还在冒烟，就是这个原因，就这个原因。而为了防止电弧的产生呢，我们要把2个触点的接触面积做得足够大。一般的电磁杆呢，2个触点都是圆饼形的，对不对？我碰上去打开，碰上去打开。但是圆饼的接触面积肯定没有圆形的包裹它的接触面积要大，所以做成了这种形状的接触面积呢，它的电弧就不会产生，就会杜绝电弧。那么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松手了，我们把开关松开之后，到了这个距离，以这种形式的断开，以这种包裹形式的断开，那么就不会有电弧，就不会通电，也就是彻底的断电。如果是2个小圆饼这样断开到一定距离，它其实还在通电，就无形之中延长了断电的时间。注意，这就是为什么这个杆子提到的一个防电弧的一个原理。OK， 这是它点火按键的一个重要点啊，注意。好，第2点，我跟那个这2天一直在抽这个杆子嘛，一直在玩这个杆子嘛，然后跟他们的那个雷暴的工作人员也聊，一直抽一直聊，跟他说，我说为什么一定要把下面的这4个小的点火片做成这个样子？为什么不直接做成一个圆啊？注意，这4个小的点火片，我把它拿出来吧。大家有没有觉得似曾相识？
是不是感觉有点像那个宽边的杆子？宽边是3个啊，它是4个。好，然后我就问他为什么不把它直接做成一个一体的啊？然后雷暴工作人员就说呢，做成4个点火片呢，它的受力可以分开，分开的时候，它的4个半圆的边框就会很密实的贴合在杆身的四周，这样就可以形成一个紧密的连接，最后形成一个非常绝对可靠的一个电路的一个结构。OK， 回想一下宽边杆子是怎么做的，它在这几个点火片的周围有一层胶圈，对不对？然后你顶上去，让点火片分开，分开之后，接触到你的那个杆身的四周，然后形成一个回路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牛头人杆子呢，在这个基础上做成了4片，那也就是说，它做的更稳定，做的更周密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加上我有一颗这个爆珠点火啊，爆珠点火又增强了它的稳定性。你把这4个片合并之后，你看啊，如果我点火，它会分开啊，它的4个片会分开，会直接触碰到这个杆身的边缘，OK， 那么这样做呢，就增加了你的点火成功率啊。那么说到点火成功率了，这里再多提一嘴啊，现在有个词叫缘分点火，我之前也不知道什么叫缘分点火，后来才知道，缘分点火就是点火靠缘分嘛，缘分来了就点着了，缘分不到就点不着嘛，就是这个原因，是你的点火片啊，点火的接触点没有充分的接触到，不能形成一个回路，所以它就不会点火。但是呢，这个结构呢就不会出现这个问题，是吧？如果你做成了一个磁环，就是一个铁片，一个整体，那就不能形成一个活动的这个紧密链接啊。所以说，它就不可能就是说点火的那个成功率就很高啊。但是这种就 OK 啊，这种就 OK。在这个结构的基础上，我们如何增强它的导电性呢？我们再做一个镀银的处理啊。注意，之前说到了正极、点火片、爆珠，其实都做了镀银处理，就为了一个目的啊，就增强它的导电性嘛。那所以说，你看是一个特别简单的一个结构啊，你要是真正的认真的去研究一下，确实在里面有不少的学问，是吧？那么我现在做的事情呢，就是让大家都知道为什么一个杆子做出来，不是像大家所想象的，就是一个铜管，然后把它掏空，然后做一个弹簧上去就行了的，不是这样的，是吧？所以说你要能够想象到当时设计的人员、研发的人员在这个上面付出的一些努力，是吧 ？OK， 好，我们把它装回去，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杆子到底实际上使用起来怎么样，对吧 ？OK。这个杆子其实安装挺简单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点火按键的线程，回弹还是很有力的，然后按起来也很舒服。OK， 好，并没有说很多杆那种咯吱咯吱的声音。好，关于电池呢？很多玩家都知道啊，其实玩杆子其实就是玩电池，你最好是拿一颗放电电流大一点的。我这一颗呢，因为电池皮被我撸坏了，我重新包了一层电池皮啊。这是一颗AWT 的那个红黑电池，也就是50安的电池啊，大一点的。我们用疯狗来试吧，啊，0.2左右的电阻，用的是康奈尔的不是，用的是那个凯龙的聂80，这次用的是0.5的丝啊，然后3.0圈径绕了一个大概7圈。好，这里还有一个点要讲一下，就是因为它可以适配21700电池，所以它的杆身做的比相对于18650来说要宽一点点。但是为了
和现在市面上大多数的24的雾化器能够保持一体性，所以它的前端这个地方做了一个收窄，这个地方做了一个小小的收窄，看到没有？它并不是一个直杆，它往里面收了一圈，所以它的一体性还是 OK 的啊，一体性还是 OK 的。它不像我之前用的一个26650电池那么肥，26650的机械杆这么肥，这么肥，上面我用一个22的 DO 雾化器这么小，啊，那个画面太美了，太美了，我美的不敢看啊啊！好，丝是提前做好的啊，因为这2天一直在用这个丝在抽，感觉挺好。好，还是习惯性的，我们先吹它一下。我靠，油都崩到我手上去了。所以它点火按键，点火成功率很高，你看没有？你就随便点啊，我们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其实爆发其实还挺 OK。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这个黄铜素面杆啊，很多人喜欢用红铜的。红铜呢，就只是再说一点呢，就是红铜的氧化速度比黄铜稍微要快一点，所以你把点火按键旋上去之后，你不要扭太紧，因为扭太紧，你经常使用的话，它的螺纹那个地方可能会锈住，你可能拿不下来。所以说你上的时候不要扭太紧啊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点火。我靠，又崩到我手上去了。好，到目前为止点火都是成功的，是吧？点火都是成功的，没有说点不着。基本上这个杆子一点就来，一点就来啊。OK， 爆发还是 OK 的。好，抽2口吧，试一下。市面上随随便便一个24的 DO 或者是一个储油的雾化器接上去，其实一体性还是很 OK 的啊，还是很 OK 的，是吧？还是挺好看的。好，我们来一口。好，再来。哇呀，好大，烟雾好大，烟雾好大。好，那么总结一下啊，我觉得它其实最大的亮点呢是它的点火开关啊，一个是防电弧，另外呢做到了一个很好的一个点火成功率啊，基本上可以达到100%啊，100%，不会有你所谓的缘分点火啊，基本上点着就来，点着就来，已经用了2天了啊，没有一次是不成功的点火。然后第二呢是电池它可以上20700和21700电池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你基本上你带出去玩那个1天，基本上1颗电池其实已经够了。如果说你用的是18650电池，基本上要备2颗，是吧？备2颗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是用一个18650电池的话呢，这个套筒呢也很重要啊，套筒也很重要，起到了一个绝缘的作用啊，起到一个绝缘作用。整体上做工 OK 啊，没有明显的毛糙，摸起来也很舒服。然后我就这2天一直在撸它嘛，然后看能不能撸成一层包浆出来啊。然后包浆看腻了，我就用我的擦动膏啊去给它重新做一次大保养，是吧？所以综上所述呢，我特别喜欢这个杆子，是吧？好，那么我是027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后面有一组图片啊，供大家欣赏，拜拜。 Storm, earth, and fire, heed my call.